南投县民间乡天寿宫的地爷公蛇今年延迟报到，不过离开时没有像前三年一样留下俗称龙衣的蛇皮，引发了信众议论纷纷。结果19号有一只蛇头鹅突然现身在大殿，让庙方跟信众都认为这只蛇头鹅是来代替灵蛇来道别与祝福的。进来啊，进来看，好神奇耶哦！信众们啧啧称奇，拿出手机一阵猛拍，记录眼前这一幕。好幸运啊！超漂亮的。南投县民间乡天寿宫连续43年都有俗称地爷公蛇的大头蛇现身，前三年离去时都会吞下俗称龙衣的蛇皮。今年大头蛇虽然延迟报到，离去时却悄然无息。信众正觉得纳闷时，蛇头鹅突然现身在大殿内翩翩起舞，还停留在地爷公的胡须上，让信众深信蛇头鹅是灵蛇化身来向地爷公道别。唔惊人啊，我唔惊迄个香烟啥呢？啊，会不会觉得很神奇？嘿，遐应该大家拢讲真稀奇安尼，大家拢这是要报喜报福安尼。这只蛇头鹅翅膀有明显蛇纹，长度约26公分，有鹅界巨无霸之称的它们，也是目前台湾体型最大的鹅类。大头蛇造访天寿宫已经有44年，今年离去换得蛇头鹅出现，信众深信这不只是巧合，更蕴藏着一股神奇意味。记者曾如成南投报道。